舌尖还是稍微有点红啊，有薄白苔了。好，这第3次，先诊断先拍拍肚子，看看胀不胀，然后摸摸手心，看着摸这个手心还是很烫，因为还是今天第3天，继续清热，还是给它滋阴清热，啊，给它通便。对，它一直便秘。哦，和这种有一个叫虚性便秘啊，大多数孩子女孩都这样，所以我们调理起来要后期都是以补气为主。看这针，这个动作，这是好一点。看看我不要动，不要动，这边，不要动，这样你们越来越黑。咳嗽的要多给他操作操作这个别缺小红门，内外关的对揉。也很挺上。他今天再按就没有昨天那个咕噜咕噜的声，没有那个水声了哈。拉的硬吗？硬。头上硬还是都硬？都硬。还有一个这个不拉屎通便的方子，但是一开始也不要使，就是好几天不拉了，我们再使。我给你操作操作，就是让他趴在我们的这个做好了以后啊，也不要做的太硬，也不要做的太高啊，平着让他趴在我们这个膝盖上，用那个在肚脐上。然后呢，我们一个手托在这里，一个手放在这个脐节骨的位置啊，这样。啊，颠它，颠，先这样给它揉一揉啊，给它揉一揉，刺激刺激它。孩子大了也不好操作，颠不动啊，像这样，然后给它抠击抠击，看多挺滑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